修求不了了，这玩意儿他妈的，这边有个保险丝。怎么着？你拍个视频？对呀，我要把我修东西的视频我就要拍上去。这一个保险丝他妈的搞不了，咋搞不了了？是因为没有他妈专用工具打球不开。这种工具叫鸡巴啥工具？这种螺丝中间还带个点儿，缺的。那六方中间还带个点儿，缺的在冒烟儿。什么？保养表？保养表？哎呦，电烙铁的朋友给我发过来的这一套。朋友买的送给我了，我他妈的重操旧业。结果还失败了。结果他没有金刚钻，揽不了瓷器活，干不了。这个保险丝烧了你打不开，没法焊。要是打开了，用焊锡给把它直接焊到这个头上，这个就可以用了。现在我不可能去发一套工具，我就干脆发一个这个啊，发一个这个。